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鱼儿亮。周末了，带大家录一部十分过瘾的惊悚动作片《劣质爱情》。影片一开始，我们的女主金发妹想看看外面的世界，于是翻出围墙，进入到了一片沙漠之中。没走多远，掏出一张小纸条，原来金发妹是要去一个叫梦想之地的地方。有梦想自然是好事，但是行进途中却意外被食人族狂追，那后果是可想而知了。金发妹被带到食人族的地盘，食人族很讲究地给金发妹打了麻药，然后给金发妹的胳膊腿割下一条。被关起来的金发妹没有绝望，一次偶然的机会逃了出来，来到了梦想之地。你看吧，梦想还是要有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金发妹在梦想之地溜达了几天，感觉还是外面的世界更精彩，又出去了，在一个垃圾堆发现了一对食人族母子。金发妹为报自己丢胳膊少腿之仇，崩黑人大姐，然后又大发慈悲地带着小孩回到了梦想之地。这女主的脑子里到底想点什么呀？食人族大哥发现自己老婆孩子没了，赶紧出来找找吧。一个拾荒的老大爷告诉大哥，不妨去梦想之地看看。话说这金发妹在梦想之地活得无忧无虑，没事还能参加个 party， 但是趁着深夜再次跑了出去。这金发妹真的是让人无力吐槽啊！出来之后遇到了食人族大哥，本以为要被带回去大卸八块，但是却有点让人出乎意料。Trade you for that leg. Wait! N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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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要说这部剧简直毁三观，金发妹显然是被这位大哥迷倒了，两人同行的过程中还多了一丝浪漫的气息。随后金发妹回到了梦想之地，把大哥的孩子也带了出来，这是要给孩子当后妈呀。本以为是一部刺激过瘾的动作片，没想到演着演着就变了味儿。这部电影告诉我们一个什么道理呢？女人的心思你别猜，人家是怎么作死怎么来呀。不过凡事还得往好的地方看呢，就像这部电影的结局，即便身边已是一片荒芜，还有爱与自由来灌溉。好了，劣质爱情就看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鱼儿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